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卡车磊哥，我现在的坐标在上海浦东。今天早上咱们8点钟就到厂里面来了。现在看看，咱们把货全部卸掉了现在是上午的10点25分，货卸完了。今天咱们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，啥任务咱们这个车大家也都知道马上5年了。然后我的驾驶室旋转胶套都没换，一走路咔咔咔的响。然后咱们今天要去给它整一下。咱们和修理工师傅联系好了是朋友帮我联系的。然后咱们现在开过去，在嘉定那边，咱们看一下我这个31车头换那个旋转胶套大约需要多少钱？本来我是打算在家里面换的，我把车开到那里了之后，人家说这个东西太费事了，不给我换。咱们导航出来了在嘉定的天辰停车场，你看一下，上海不愧是上海，都在堵车。差不多下午2、3点钟能给我修，然后你看现在11点钟了，咱们到那里也差不多了天要下雨了，而且这边还在修路。咱们从前面上高速，上海别的不多，就是车多。你看对过的车多少？我们这边也不少。我现在在这个 S20外环高速上面，咱们要从刘翔公路下高速然后从刘翔公路再转到宝安公路。现在我已进入刘翔公路，到前面1公里，咱们左转进入宝安公路。这条路我大约有多少年没走了？咱们现在已经进入宝安公路。这条路原先我是经常跑的，每天都走，但是现在至少有5、6年没走了。这边好像不怎么太好走路好小，还要转这70公里路我还是走的外环高速，开了2个多小时。咱们现在已经到天震停车场，进门之后左转就到地方了。咱们现在到停车场了，他说还要等一下，他现在手头的活还没干完。开修了开修了。第一步先把驾驶室用叉车挑一下，然后再拆减震气囊。这个螺丝4年多了，从来没拆过，所以说人工根本拆不动，只有把那个风炮拿过来，先给它松动之后，再用扳手慢慢拆。这2个气囊必须要拆掉一个，如果不拆的话，这个旋转支架拿不下来。你看，都用锤子了。坏完了，你看这个，我的这也得换掉了，整个要换掉了。你说你香了，可能不香。你看怎么能不香呢？你看坏了，你看坏了，你看，哈哈，里面。不过这边这边稍微好点。要换就换俩，这个也烂了，肯定要换。你这费那么大劲，你换一个，这个也坏了。对，也坏了。你看这个磨的，这2边，它能不香吗？看看这是好的，也磨没了。天黑了，终于过来了，搞好了这么多配件，看。然后这个也拿过来了开整喽。旋转支架上面有2个竹层也整不掉，只能用气割给它割掉。遇到难题了所有的东西都整好了，就差1个螺丝了，怎么都对不准，装不上去。它这个得拿出来，就搁外边的吧，搁外边。这都晚上10点钟了，这个螺丝还是整不进去。到现在为止，我们连晚饭都没吃。车咱们终于整好了。知道整到几点钟吗？整到夜里面12点钟然后我从上海开到昆山来了，到这边差不多1点钟了，刚刚睡醒。从下午4点一直整到夜里面12点，8个小时就是有1个螺丝怎么都搞不进去。咱们总共修了8个小时的车花费是650块钱。然后停车费60块，等于是710。你们感觉这个价格贵不贵好了，兄弟们，咱们这期视频先分享到这儿，我要找活了。
然后喜欢卡车旅哥，转发、评论、加关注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